最新消息要告诉你是台北地检署侦办太极双星弊案，在昨天约谈了太极双星负责人何月如，还有发言人王佑仁，而经过了漏夜侦讯，今天早上开庭之后，裁定两个人收押禁见。 北检昨天是兵分三路搜索太极双星负责人何月如、发言人王佑仁以及捷运局前局长赖世生，发现何月如和王佑仁涉嫌重大疑似诈标，认为两人是共犯有串供串证之余裁定收押。但是赖世生昨晚复讯之后请回，太极双星弊案如同滚雪球般越滚越大，检调也在持续的侦办当中。这是我们收到的最新消息。